这时候我们要用 source base 来画拱剪。首先先开一个新档，然后选这个面，画一个正方形，然后定尺寸，这里。它旁边有写一个 D， 就代表说可以用快捷键，所以我们按 D。要先选边，然后再按 D， 这样就可以定尺寸。双击2下，45。这里也是先选线，再按 D， 点2下，45。这样定好尺寸，然后再按 Shift 加 X， 这个是长出材料，按下去它就会长出来了。然后再按线，按 D， 按错了，不好意思，按 D， 按2下，也是45，这是一个正方形。这样子我们的正方形这样子就结束了。然后要先在这个面建立一个圆柱，所以先点线，还有一个点，按个线，然后按 New Group， 然后按这个第二个，所以之后我们就用 Shift W， 这样就可以直接在新的面长出一个料。好，我们先画一个圆，定尺寸 D， 尺寸是25。然后这个圆柱要在正方形的中心，所以我们先点2个点，这里有个点，然后要让这个点跟这个线，这个点刚好在这个线的中心，所以按这个点再按这个线，然后按 M， 就会刚好在中心。这个也一样，这个点，然后再按这个线，按一下 M。之后就可以来定义，就可以用这个来让它对齐。点这个圆的圆心，然后再点这个 M， 有限制住条件的这个点，然后再按一下这个 V， 这就是垂直。再来就是按这个圆心，按这个右边这个，再按一下 H， 这样就会刚好对齐。然后之后再长出材料 ，Shift X， 一样，要定尺寸，轴心点2下，按 D， 然后长度是3，这个面就做好了。再来换下一个面，一样 New Group，Shift W， 不好意思，要先选你要在哪个面。主要先选这三个部分，再按指令，按 F 可以把它切换到适当，就是刚好占满整个萤幕的大小，这样比较好画图。一样跟刚刚那个面的步骤是一样的，画一个圆，定尺寸，然后再限制它的位置。让它在正方形的中心。好，剩最后一个面。先选下面，再按 F， 一样画圆，2个点，点在线的中心，
那我们在线的中心，然后这个圆定一下尺寸，25。再来做下一步，是在圆的上面再建一个小圆柱，所以点这个圆，按 New Group， 不好意思，要按一下这个圆心才有办法，在这个就可以直接在这个面长料了，一样一个圆，你可以直接定在这个圆心这里，就不用再设它的限制条件了，这样它就会刚好长在圆心上面。好，一样定尺寸，它的尺寸是12，然后要长长3，不好意思是长长20。然后其他3个面也一样。要确认好选的点是不是正确的，要不然它有时候会说失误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 Sound Space， 这就是完成的工件。谢谢收看。